位短发女孩来到我们的舞台，她会给我们带来什么样的惊喜呢？大家都给我听着，今儿这客栈我包了，其他人滚蛋。久仰大哥圣明。你谁呀？别去。大哥啊，大哥，我们就是来约会的。哎呀，小子，这你就不是是啥呀？哎呦，这个熊子让他们滚。呀，小子，练过是吧？大哥，不是他。你们真是太欺负人了，今天我就要教训你们。教训我们？小姐，你干嘛？给我走！动作好嘞。别嚣张，一支穿云箭，千军万马来相见。啊！接刀，好点，我看你怎么消停。从今天开始，你只能疼我一个，要宠我，不能骗我，答应我的每一件事都要做到，对我讲的每一句话都要真心，懂了吗？嗯，抱抱。来来，介绍一下自己。大家好，我叫严小乐，今年24岁，来自辽宁大连。四位老师好。刚才那些他们都是你的助演是吧？对。你都是学武术的吗？对，都是学武术的。你刀枪剑戟都会？对，都会。我在全国各大武术比赛中共获得42枚金牌。看见你我想起元秋，
啊，袁秋，我们的我的师姐。嘿，你可以说是小个子大气场，嗯，你把一些男的都镇住了。其实我从小就是一个武术迷，我很喜欢武术，所以我看到他身手的时候，就他从后边出了一亮相，他那一个动作一亮相，我说哎呦，这一定是一个真的练家子。一个24岁的姑娘拿过42枚金牌，我想问问你，来到这个舞台，你的一个梦想是什么？我从小到大的梦想都是能做一名动作演员。那我获得过42枚金牌，但是在上个月我已经正式退役了，就是这些已经成为我的过去了。因为我9岁就进入到专业队，我每天只做3件事，就是吃饭、睡觉、训练。我每天都在想我怎么能把动作练好，怎么能在比赛中发挥出最好的水平。但是因为我现在已经退役了，我从小的梦想就是演戏，我每天在生活中就逗大家开心，因为训练特别特别枯燥，在平时我就会给他们演，即便他们都已经看得很腻了，但是我还是愿意给他们演，所以这就是我今天来到这个舞台的目的吧，我真的就是想演戏。你说到这儿的时候，我想多说两句啊，不是节目本身，其实这个节目有它有意思的地方，但是如果你要是比如说你的装扮呀，就是使这个反差，一开始装扮更文弱一点哈、啊、然后包括他们来的时候要欺负你的时候，你还是表现出来的那种多一事不如少一事的忍耐啊，这样使你后边的这个反差，这个亮出身手来的时候呢，就会这个戏剧的这样的一种啊变化的这个力量就更大，包括最后喜剧的部分结尾的，哎，其实也是有一个包袱挺好。谢谢冯导，我觉得你刚才的表演也让我觉得挺撒得开的，不像一个练武术的人敢去这样做的。爱演爱演，同意。爱演的严小乐到底有没有戏呢？让我们来进入抉择时刻。在这个环节当中，我们的导师要认真考虑，如果觉得我们这一组学员有戏，就拍下你面前的肯定键。我们采取的是一票否决制，也就是说，有其中任何一位导师没有给出你们有戏的答案，你们将无缘我们的舞台。成龙老师，我觉得啊，你在电影界一定有戏，现在在这个平台给很多人看见之后，如果找对了演员，你一定有一天发挥。你看那个袁秋沉默了很久，刚刚有一个机会出来动就起来了，我觉得你有戏。恭喜小乐得到了成龙大哥的认可。那冰冰姐还挺好玩的，吴力老师，我们这个台上又有成龙大哥这样一个前辈，是吧？就是说在动作电影方面的机会，我觉得那真是摆在你面前。我要是阻挡了你呢，我觉得我实在是太不对了。我呢，想通过，并且我也这个希望冯导演能通过你。谢谢国立老师，冯导演。那冯导也点头了。我同意大哥那个话，如果真是去演戏的话，敢对了你的一个性格角色，有这样的角色的话，我觉得是有戏的。那至于在这个舞台上作为一个节目来说，我给不给这个小姑娘过，这牵扯到我的一个对一个节目的一个目光，我的看法是远远不够的。我觉得还是应该按照我的标准。
准，我不能通过。我跟你说，你已经不需要再证明你什么，你已经拿42块金牌。我们下来有一部戏是武装的，我是做监制，你等一下把下后台把那个电话交给他，里面是有很多都是打武术的，如果你不演，你可以做一个顾问，或者是做个副武术指导，我给个机会你啊。我去学习，大哥，真的。好，谢谢谢谢严小乐，加油！谢谢谢谢大家。曾经是全国武术冠军，信心满满的严小乐，一段酷似圆秋的功夫表演打动了成龙大哥，却被严厉的冯导一票否决，止步舞台。闺蜜们的拥抱和鼓励，是否能重燃小乐对梦想的坚持？他们不会懂，你不知道我们练苦武的人是吃多少苦，我们受太多伤，很不容易。大哥真的是很心软。严酷的赛制，这牵扯到我的导师对一个节目的一个目光。